城市早已，我所有的紧张都会止于上台前这一刻。我就是想让大家看到的不是一个怯生生的我和一个不成熟的表演。习惯伸手就挡，我想火烧在台下，剩最后微弱的我，看不见过往的心理伤，是否太倔强？生活就像一场繁华里的流浪，多少欲望像汹涌的浪，吞噬多少善良。我们在你挺懵的吧，等下四名、第二名、第一名，就是一切都在慢慢的变好，都在进步，都在成长。我也不太希望自己在原地踏步，就是肯定一切东西你都要往好了走，就是希望自己能够好好的、慢慢的变得越来越好。我觉得舞台上自信的前提是你真的把所有东西都准备好了，就是在他们眼里你怎么样都是很好，对，就是怎么样你都是最棒的，但其实你自己还是会对自己到底今天表现的好不好你自己肯定心里也是有的。就是还是那句话，你做好你该做的，关注度高的话就你可能要更高的去要求自己，因为你成长的一路还有好多要去经历的呀，就还有很多事情你都还没经历过，怎么能成为很好的人？肯定很好的人家都是经历了各种各样的好的坏的，最终才会成为一个更好的自己。人春像沙漠中的花，周围是咆哮的风沙，但就算现实多复杂，我也不我没有在在意标签这件事情，对，我没有在努力，好像撕标签还有贴标签，我没有在意这件事情，那是别人的事情。我很满意我自己。不退缩，不慌张，不绝望，不狂妄，不投降。